连送人家都很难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在卖的一个东西啊，是人家不要的东西，对吧？你要送人家都很难，你要送，对不对？你在卖人家不要的东西啊。而且人家第一个担心的就是，哎，这个眼镜会不会让我脸过敏？Right？我在担心的是，你看啊，我们最近跟 W Hotel 做了一个用100% PET 做的月饼盒，这是有史以来我们卖最好的一个产品，两个礼拜清光。OK，6000才6000追加了1000，在两个礼拜卖完。哎，大家不知道这是 100% recycle PET，是你丢掉的东西变成食品级的包装。台湾政府是不 allowed by the way，是 illegal。OK，那我们怎么把它为什么会卖掉？你们觉得？是因为月饼好吃吗？Let me also show you. And then you can turn it. 它可以一直接。Okay. 你知道买月饼的人到最后是送礼，okay？ 所以他们买的是 packaging。所以我们今天就问说，哎，月饼到底是月饼的馅比较重要，还是月饼盒子比较重要？大家是在买包装嘛，对不对？那包装这么浪费，对不对？可不可以用他们不要的东西又拿回来变成？那重点是，哎，为什么以前自己推会推不动？Anyone？ 以前自己推这样的材料进去食品包装，为什么会推不动？哎，学 business 的 supply chain 第一个，大部分月饼盒用什么材料？我请问，我们是不是在抢纸商的生意？纸商在这个市场多久了？几十年哦。几十年，你想想看，我跟这个通路，它中间有中盘商，对不对？有下游的设计者、制造商、印刷厂，这中间大家关系是应该要很好啊。每天喝酒、酒店，得 ，right？ 弄了20年，我今天一只小朋友这样跳进来，哎，不要用那个纸了，用这个，他们会讲我们什么？啊，创意很好了啊！不行！然后每天在告你什么，一直弄，然后后面被插了满背的针 ，right？ 对吧 ？Think about， 如果你是 business school 的人，你要 why 怎么处理这件事情？但是我们之前有做很多错误的示范，我们跟我们这边的科技厂，你可以想象电脑的包装都浪费啊，哎。主机板是一包就拿去扔掉的，为什么不能用回收材料做？为什么不能用？而且塑胶强度还比较高，还比较便宜耶！还比较便宜耶！我们有价格优势，有制造优势，有造型上的优势，还卖不出去哦。然后呢，前提是什么？试这个东西，你想 W Hotel 这么？甘心跟你合作，他的采购也是跟这些纸的厂商挂钩的、啊，不是挂钩，你不要讲人家挂钩，人家就是好朋友嘛，对不对？人家就是好朋友啊，你怎么切进去？你要知道试卖，对不对？你讲到试卖，我让你试卖看看，让他的反应看怎样。如果反应不好嘞，因为我们伸进去给既得利益者。那变成你就没有 margin， 你没有 margin 要看你能够撑多久、啊、对不对？你要够多现金烧的状况下可以，但你不够多现金烧的状况下怎么办？这个就是我们遇到的问题啊！我相信你们现在每个人想到的跟我们想到的其实大致都略同，但是你知道 what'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我们跟你们？我们有累积，因为错的错过了，
这个东西跌沉，一直跌上来了。I know 在这里头的生态，我知道要怎么操作了。但是 takes time 需要时间，需要资源，需要累积。OK， 但是你要想想看，我们后来是什么？你知道我们后来这个案例，我们是跟台湾的设计界合作。OK， 用材料跟 W 在国际行销上面的 benefit 去推。但是你要知道，消费者如果今天是小智自己出的月饼，你敢吃吗？我们是食品供应商哦。W Hotel 让人家感觉全世界他已经行销了二十几年，跟设计有关，跟食品 lifestyle 有关。所以当你看到一个 W Hotel 很可爱的包装的时候，价钱跟别的远东饭店也好，国宾饭店也好，价钱一样的时候，你会选哪一个？所以就刚刚讲试卖 ，yes， 一开始要 provide 给试卖，你要成本要垫到试卖，然后试卖反应大好，他才敢下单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最后最残忍的是结果，对吧？你知道我们之前最惨的就是有很多的产品跟我们合作，结果是不好的。所以到最后变成这是 bad precedent， 坏的 precedent， OK。 所以其实我一说在这个东西，其实我们在公司里头有讲聊，一直在聊，你看这种都是大家觉得没价值的东西耶，对不对？没价值的东西耶，你怎么要卖让它卖 margin， 对不对？